现在现场制造假车祸向车主索赔的事情频传，而在大陆西安有一个老爷爷，他也企图用这样的方式敲诈，但是他行动实在是太慢了，连躺了三次，人家大老远就看见他了，于是躲开，最后连路人都看不过去，劝他不要再这样了。穿着一身黑的老爷爷无预警的往路中间走，淡定的慢慢蹲下后，手还不忘扶地，接着咚的一声直接躺在大马路上。一旁同行的人看到赶紧上前，搞不清楚老爷爷究竟是在干嘛，难道是想制造假车祸？那就在五个马路挡风呢，跨弯到这一飞，连飞了三回。驾驶的行车记录器录下了老爷爷的怪异行径，由于老人动作很缓慢，他大老远就看到人，幸好紧急刹车，但越想越不对。没有赖上哪个车的？没有，那不是碰巧，我不是我人过得多的。而在交警看来，老爷爷不只针对一辆车，重复躺马路三次，未免太故意了。严格意义说，他有一个碰瓷的倾向，但是这个当事人和车辆未发生直接的碰撞，我们只能说是他可能是想要碰瓷，但是这个碰瓷的手段比较低劣，想敲诈演技却太差，危险行为让人直摇头。记者陆姿宇综合报道。